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尚恩。今天我们带来是沃尔玛尔辅助的三点说。虽然呢，我们的中路已经挂机了，这是一场四打五。荧幕中呢是该版的资讯，大家可以点个暂停，慢慢看。首先是我们被动哦，晕眩的几率来到了 40%， 而且呢还会附带自身最大生命 10% 的魔法伤害，这可是一个大大的 buff 哦。我们就算买全坦装呢，伤害率高到不行，甚至呢可以走边线凯撒路。老师二技能，只要命中敌方的英雄三次的话呢，会马上刷新我们的二技能，并且呢能够强化晕眩效果，也就算我们冲进人群中可以瞬间锤两次，也是一个 buff。最后是我们大招战斗陀螺，现在我们的战斗陀螺命中敌方英雄呢，能够恢复自身最大生命值 2%， 这样子呢会获得非常可怕的续航力。同时转圈圈途中呢，我们还可以使用一技能来调整位置。总的来说呢，也是一个大幅的改枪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这次改版怎么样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留下你的意见。我个人是觉得非常令人期待。另外呢，如果你喜欢我影片，喜欢这次改动呢，请帮我们影片点个喜欢。如果你还没订阅呢，那你还等什么？请到影片下方点个订阅，打一下铃铛才不会错过最新精彩的影片通知。那右上角呢，我们只有奥义没有装备栏，其实奥义也不齐全哦，因为这是体验服的关系。这也可以让大家看看呢，没有奥义沃玛尔可以打出多么高的伤害。那这边换血一波呢，我们对蓝还是有点优势的。那诀窍就是呢，避开他的消耗，找机会去敲他一波，敲完就走。装备的部分呢，跟我们上一套的阿杜恩影片是一样的辅助装，只不过呢，由于这一场我们的中路挂机哦，到最后呢，我们会买全坦装。找到一个蓝，敲他一下，避住他的瞬移。那由于我们沃玛尔呢，现在被动会附带自身最大生命的魔法伤害，总的来说呢，我们只要一直买生命打人就会很痛哦。你这边敲到敌方的莫拉，伤害不是很够。我们这中路呢，它是一个电脑哦，是我们的书呢使用了追踪模式。如果队友挂机的话呢，我们可以选择留在泉水或者跟着我。那如果是你们的队友挂机呢，你们会怎么选？那这边开局看起来还是蛮逆风的，而且我们还少一个人，本来是凶多吉少，身为辅助呢还被迫来中路吃兵线，很不情愿的吃兵线了。OK， 这边找了一个空档，看来是我们逆转的好角。再蹲一下下，那发现敌方速走位终于有点出来，先请他吃一个敲飞敲晕，然后大招跟上。OK， 我们收下人头，这波有赚。那我们的人头差距呢，拉近了两颗人头，赶紧回来守兵线。这个地方蓝有点远哦，二技能直接把他晕着，往后拉一点，躲开他的技能，把他勾引过来，等我们一技能冷却好呢。哦，我们原本的计划是刀锋宝贝会过来帮我们敲他的，结果刀锋宝贝再次蓝，那我们看还是先回家补个血。右边呢看那个洛里哦，卡芬妮拿着机关枪的大小姐。如果你喜欢卡芬妮的话呢，我一个坏消息要告诉你哦，卡芬妮离我们下一部影片呢下落了不少。首先呢是增加了能量，然后呢边打边射也变得更慢了点，伤害也低了点，有点可惜。这边注意这个蓝 ，OK， 蓝中了一枪，我们上去要敲蓝的，结果敲到卡芬妮，最后开启大招，把卡芬妮跟蓝一并带走。这边我们是猛男沃玛尔大战两个小姐姐，最后是把两个小姐姐送回家泡温泉了。那大家可以注意到沃玛尔的伤害总体来说提升了不少。首先我们被动伤害从物理伤害变成魔伤就已经提升了，再者呢是我们的被动的伤害是由我们自身的最大生命来造成，这点跟詹妮尔有点像哦，只要买全坦呢就会痛到不行，而且还是魔法伤害。这改版上市之后呢，玩辅助沃玛尔绝对会强到不行哦。一般来说辅助都会出全坦装，而沃玛尔呢出全坦装之余还有高额的伤害，你可以想象未来的沃玛尔找敌方射手打野单挑，并且还把他们轻易的击杀。一般的打野或者射手呢，只有五六千的生命了，而沃玛的一套伤害呢，绝对高于五六千，而且呢，还是全程击飞晕眩的状态哦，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。就算还手的话呢，我们身上还有买反甲，还能够反弹伤害。这一场呢，由于我们不辅助了，第一件装呢买冲锋战甲，冲锋战甲很适合沃玛尔。
很坦很痛呢，而且跑得快，还会增加百分比的伤害。这边敲飞敌放的蓝，然后控制他，希望他照控制。他叫剩余，最后还是要交出人头，成功把敌方的蓝带走。但敌方的蓝呢，也不是剩余的灯哦，他把我们的中路防御塔推掉了。作为交换呢，我们也推了敌方的下塔。这边敲到他们大小姐了，挡住他回家的路，就成功把他带走。然后来造一个打耳戏，打耳戏叫剩余呢，我们就不要追他了。你那个是他大招，大招开启两次的时候呢，有一个位移技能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打耳戏的技能组呢，也可以到我们频道搜寻打耳戏。而影片中的这一场呢，买出双副战甲之后，我们会买长生护符。首先呢，长生护符拥有非常高的额外生命，对我们的被动跟大招呢都有非常不错的加成。然后呢，就是它被动效果会有不错的续航能力，我们只要脱离战斗呢，就会一直回血回魔。OK， 敲到敌方的打耳系，请拿起一套连招。就打耳系剩下残血逃脱，我们是没有队友可以追的。冷静主凯过来支援，先收掉他们的射手。我们再运这敌方的蓝，一直运，一直缓，一直敲飞，以便带走敌方的蓝。找到莫拉的影子，有点可惜的是这边我们没有队友哦。我们尝试去收掉这个大小姐哦，难道跑得飞快呢？就算了。OK， 他们人还是有点多，来敲这个大戏一波。这边我们还是乖乖撤退，帮队友补个治愈。不知不觉中呢，我们的人头已经反超敌方。那这可以注意到呢，我们称为沃玛尔，一个全坦的辅助，竟然有这么高的爆发能力。以我的预测呢，他上台服之前有可能会削弱一点了，不会让他数据那么强。那敌方的英雄有点调皮，但这边他们人多，我们还是得小心一点。注意这个大小姐在干嘛？我们看有没有队友会过来帮我们。有一个主卡。那等敌方来控的技能中呢，我这边竟然有四个人，那这边把敌方所有人控住哦，而且呢有两个残血英雄，可惜是队友没跟上哦，不然呢刚刚那边四个残血英雄就会变成四个挂掉的英雄，但没关系哦，问题不大，我们已经买出了长生护符，有了长生护符呢，基本上我们可以当不用回家沃玛尔。长生符的下件装备呢是反甲，反甲用来反苏反诺拉。敲飞 ，OK， 变成了800块。看来除了哥德尔呢，我们也能够点石成金。我们已经注意到这个树的影子哦，可惜是天赋有点延迟。注意右上角呢是一则橘色、红色，我们控起来呢是相当的飘。那这边呢就是那个敌方的树逃走了。这边敌方的防御塔呢比我们更多一点，我们现在想办法呢把他们的防御塔都推掉哦。一座一座推，从外塔开始。看来敌方是没人过来防守。OK， 注意到河道呢有三四个敌人，抓一个打耳系，希望队友可以把他收掉。那大戏把他的大招用来逃命哦。这里敲到敌方两个英雄，再敲，这边注意到了我们控住了敌方的输出英雄，这样子呢他们是完全没有伤害的。这是沃玛尔应该抓的对方，就是抓敌方的输出。这个莫拉应该知道我在这，我们都要赶紧撤。但可以注意到我们有密密麻麻的血量呢，是完全不怕的。那没敲到输呢，我们就要先撤退补个血。那么拉开之后呢，再找虫蹲一蹲。来堵敌方回家的路。OK， 这边我们到丰收的书，来再来追这个莫拉。那追莫拉也选择了死亡了，他没有回到他的影子中。这波还是挺赚的。OK， 不然这个时候应该是要来吃凯撒，我们可以利用凯撒来推防御塔。但是呢，我们应该抛弃掉这个传统的想法，这是体验服的思维。
天赋呢就是要打架，打打杀杀才像天赋。那这边主卡只剩一个血呢，他还是要回家才补得起来。我们的古龙的话呢，搭配我们的长生护符，才可以像这样一直的回血。把皮线推上去，我们注意到大小姐的位置，她身上有一个蓝 buff， 非常美味。就一件装备呢，我们还是买冬日战斧。那斧头呢，除了缓速有加速之外呢，还有1200的生命，还是挺好用的。OK， 这边一个一二技能连招，直接秒了他们的卡芬妮。我们看马赛先整理一下兵线，主要长生护符还是挺好用的吧。我们的血量已经回得差不多满了，就像在外面呢就有温泉。而且呢，别忘了我们大杀我也会恢复生命，只要命中敌方英雄。终于买了出冬日战斧之后呢，我们的装备下一件装备就比较测试的性质，我们试看呢搭配撒旦之风好不好戏，说不定呢我们会变成一个嗜血陀螺，在转圈圈的时候呢就一直吸一直吸。那我们来顿顿看这个，这边发现敌方有两个英雄，大西跟大小姐，先敲大小姐一波，大招转上去。那大小姐已经加入她的位移，那我们被大耳机强制位移了。这边一技能普攻，先收到后面的大小姐，再来解决这个大耳机。哦，注意到呢，我们一拳就把她打得快要死掉了。这是我们被动伤害如此的高，辅助伤害这么高，真的没问题吗？那注意到一个满血的书，她不再是满血了。搭上去普攻二技能，直接把他秒了。这个蓝单挑有点风险哦，由于蓝会一直降低冷却，还会一直的补血。我们一个一二普攻呢，有机会可以直接把他秒杀，但也有可能呢，我们在飞的途中就被他炸死。由于这是体验服哦，可能我死掉呢，游戏就结束，所以还是要打稳一点。把兵线清掉之后，回家补个血。这边兵线来看呢，敌方还是有点优势的，毕竟我们少一个人。我们的打耳器呢，现在应该还是电脑哦，他在还在跟着我们的书。这边敲到他们莫拉，先把莫拉秒了，去抓莫拉的影子，一普攻。哦，我们的二按的有点快，可惜了点了。这边尝试抓一个莫拉，躲开他大招。OK， 成功收到他们的莫拉。敌方莫拉呢有好十几个人头，伤害非常的高。抓一个打耳器，那先收掉后面的大小姐，找了一个书，先来抓书。就二普攻，人头用我们刀锋拿下。后面有打耳器跟蓝，先抓打耳器比较好，他的输出。哦，一拳呢就把他打成牙签血。敌方打了四个人，我们来抓最后一个蓝。蓝已经不见了。那这边吸血的效果呢不是很明显哦。最主要的是我们没有买攻击力，我们的物理攻击还蛮低的，一锤吸100多，不是那么理想。那我看呢，我们还是把它卖掉，改成王子之剑或者复活脚。OK， 莫拉在跟主卡单挑。哎，不是单挑，他已经屠杀了我们的主卡。我们顿顿干草丛也没有抓到敌人，找到莫拉的影子，又先击杀莫拉。结果莫拉不知道往哪里跑去了，哦，莫拉被我们队友杀了。这先冲前去控敌方的英雄，有点可惜哦，最后被达尔西抓了回来。自己交个治愈呢，就赶紧跑了。这波呢，看起来
这交换还可以哦，二换二。这件长生符呢，已经帮我们回了一半的生命哦。帮忙抓个蓝，敲起来，敲，带走。这里放五个全灭。哦，我们没有朋友来帮我们，只有一个辅助来拆塔。乌马拆塔速度呢，应该没那么快了。我们的被动好像无法触发防御塔。这个被防御塔射了几下呢，头破血流就躺了。那没事，我们躺一躺，准备复活。而且呢，我们已经买好了王子之剑，待会呢来找敌方的脆皮英雄开道。最痛的应该是大小姐了，敌方的卡芬妮。这边准备进攻，敌方都消失。这边发现下路有三个。那我们先去帮刀锋宝贝，敌方有四个人，五个人都在下，可注意到我们主卡已经在推他们的上路，先把这个树秒杀，可以注意到我们就全坦装秒一个满血的射手，就是那么简单。这边呢注意到右上角、哦、我们的主卡还在推，缠着敌方。这边花生吕布、哦、挑战三英，那到后期他们打人已经会痛了，但是我们的主卡成功吹翻主堡，赢了这场游戏。以上呢是带来的辅助沃马尔的三点说，除了第一件的辅助装呢，在最后改成王者，我们其他装全是增加生命的坦装，而且注意呢，我们打了几乎 40% 的输出，这改动呢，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。那影片最后呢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喜欢影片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打个铃铛。那我是尚恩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